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6年2月16号。今日的经文是诗篇78篇17节到20节，52节到55节，出埃及记33章第7节到23节，使徒行传第7章30节到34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主同行。摩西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除了因为伊捌伫山顶看见上帝迄个魂而不悔以外，领受上帝呼召的切恳，嘛带领以色列人伫西奈山的下面扎营，领受着上帝的改变。伫旷野期间，以色列人嘛起造这个会幕来敬拜上帝。并且呢，每一摆因启程要离开的时，都来甲这个会幕收起来，做伙来行。这就代表着上帝一步一步甲因同在，也代表着上帝甲以色列人会同行这个应允啦吼。这嘛是摩西对上帝提出的请求吼。伫出埃及记33章第7节到23节记载。摩西伫野外有较远的所在搭一个布片，伊甲这个布片叫做会幕。所有寻求上帝的人，通去野外的会幕遐。摩西要伫会幕遐的时，所有的人民就拢起来，徛伫家己布片的门口，看见摩西进入会幕。摩西入会幕的时。云条就降落伫会幕的门口，上主就甲摩西讲话。所有的人民看到云条降落伫会幕的门口，就拢起来，伫逐人的布片门口跪拜。上主甲摩西面对面讲话，亲像人咧甲朋友讲话。摩西倒转来迎来的时阵，跟对摩西的少年人论的囝约书亚无离开会幕。摩西对上主讲：“上主，你有交代我，着带这个人民去迄个所在。毋过你无互我知，要派什么人甲我做伙去。你只有甲我讲，你指名敬重我，搁真意爱我。你若真正意爱我，求你将你的道路指示我，互我认捌你，通得到你的恩典。求你会记得这个民族是你的子民。上主讲，我要亲身甲你去，互你安心。摩西就对上帝主讲：你若无要亲身甲我去，就毋通叫阮对遮上去迄个所在。阮要安怎知你有好款待我甲你的子民？竟毋是因为你有甲阮做伙去，互我甲你的子民甲地上万族有分别。上主对摩西讲：你讲一项代志，我会做，因为我意爱你，搁指名来敬重你。摩西讲：求你互我看见你的荣光。上主讲：我要伫你的面前显示一切的水，一切的好，搁要对你宣布上主的名。我要怜悯我爱怜悯的，体贴我爱体贴的。伊阁讲：你袂用你看我的面，因为无人会当看我的面还活地。上主阁讲：你来徛我踮我这边这块石盘顶。我阳光经过时，我会甲你下伫石盘的旁，用我的手提甲你惹地，听候我过去，然后我要甲我的手口倒转来，你就袂会看见我的骹只片，毋过袂看见我的面。使徒行传咧记载，司提反受了伫顺道进前嘛做见证。上帝怎样甲摩西甲以色列人同在同行，互摩西看见、听见主的声音，领受上帝亚伯拉罕、以撒以及雅各所应允的，享受救恩带因到伫出埃及搁伫使徒行传第7章30节到34节，安尼记载。40年了后，伫西奈山的旷野有一个天使，伫刺皮的火焰中对摩西显现。
摩西看见即个景象，感觉真稀奇。要行我去较详细看的时，听见主的声讲：“我是恁祖先的上帝，是亚伯拉罕的上帝、以撒的上帝、雅各的上帝。”摩西惊到皮皮抓，毋敢看。主对伊讲：“会腾起来，因为你所徛的所在是神圣的地。我的子民伫埃及所受的痛苦，我确实有看到，嘛有听见因的哀叫。我就来是要救因。若你来，我要带你去埃及。”诗篇78篇17节到20节，52节到55节。毋过要求继续得罪伊，伫旷野背逆至关上帝，因的心内试探上帝，照家己意爱去求食物。因南散议论上帝，讲上帝减会伫旷野绊倒。伊捌讲石盘互水冲出，溪水冒出来。伊减会四米牛，伊减会甲伊的子民准备肉。52节。伊亲像在带羊，甲家己的子民带出来，带因经过旷野，伊带因，互因安稳无惊吓。火海因是因的对敌，伊阁带因的圣地到地境来，到伊用溃力得到的山地。伊伫因的面前赶出列邦，用索让土地，互以色列的支族做产业。互因行去伫家己的布片，感谢天父过去一年的带领。今仔日伫农历的这个年尾阮来回顾过去领受到的恩典因为你会同在同行，保守看顾，我蒙恩得福。恳求上帝继续来带领阮新的一年，甲阮同行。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